大家好，我是潘大帅，欢迎来到本道观战。观战一把小玄宝的击球手，放了时空之影军工厂，挺好啊。多看看时空之影嘛，因为对于这个角色的一个理解不够深。这把的话，阵容杂技击球手、入殓师加前锋一套，其实上分效率不是那么高，但是观赏程度非常高的一套阵容。这把的话，时空之影这里附了一波前锋，然后找到杂技抱一手没抱到，那附身杂技传过来。感觉前期这边求者没给什么机会的话，这第一刀不是很好起啊。因为这个已经是属于现在国服新赛季一线的车队了，我不知道是不是车队啊，因为他们的一个就现在最高的第一车队的那个等级跟他们是一样的，所以他们应该，我具体没有查过，但应该在前三十的一个车队。入殓师第一刀打中，那还行吧。这边的话交个闪现还是传过来再打一波，因为这边远，哎，漂亮。远古之士是已经到了70多啊，他再爆一波，如果能爆到的话，这边就可以省下这个闪现。那还行，那还行。但入殓师这边的话，我会不会直接交灵柩？交灵柩这边好像直接传一手过来到灵柩边。这一波入殓师的无敌能不能逼出闪现啊？这波要逼出闪现，然后我们这边给到前锋，逼出闪现就可以看看前锋，前锋这边愿不愿意打。讲道理呢，这个点如果穷者选择不管这个入殓师卖掉呢，可以往平局方向打，但是没有任何的赢面了啊，没有任何的赢面了。这里时空之影顶出来来找人，因为这把的话，说实话，其实我是没想到他们不打的，因为一个击球手一个前锋，这套阵容其实是非常能打的，而且这套阵容掏出来就是要打的，他们没有选择打，还蛮少见的啊。对话，反正对于时空阵营来讲，他这边也是想要先把这个人先挂飞再说，因为这套阵容修机速度慢，所以说呢，我先挂飞以后，我就一定造成减员以后，我就一定是大优，都不是简简单的优势。爆了一波以后直接传，这里的话，因为没有到二阶，到二阶可能这个杂技就没了，再爆一手没有爆到，杂技变大，手里面有跳球有飞轮，看一下就不能回头了，再回头被爆一波就没了。哎呀，爆到了。不得不说，这时空之影的一个熟练度还是很够啊。那应该是这把凶多吉少了，因为熊者的这个密码机太慢了。这也是为什么我刚刚以为前锋会打的一个主要原因。二阶了，就二阶就溜不动了。二阶对于一个熟练度够的时空之影来讲，就是附身落地基本上就是一刀，啊，附身落地就一刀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这边杂技的话，大概率上没了的。我们以镜头锁定杂技啊，这边附身上以后传爆一手传过来吗？哎，没有，还是选择找前锋，再把这个鬼魂压到杂技身上。好，来传，还行，杂技跳球外加飞轮暂时不用，往前走翻进，会不会有，哎，看一眼看一眼。那这边的话再传回去找前锋，前锋这边交飞轮扛嘛，扛了一轮，但是够不够呢？他其实不够，他得扛个3、4、5、6、7、8轮才有可能，因为密码机真的差太多了。这把的话，小轩把我们的主角连发挥的空间都没有啊，连发挥的空间没有。所以这个局大家可以看到，就真的就有的时候会建议大家就不要打，有的时候呢，真的这波不打可能就真没了。过来抱一手，好，先起一刀，有闪现的，有闪现的，再附再传过来落地一刀，哇塞，时空之影的熟练度高了以后，哎，帅呀。还是有很多没看懂的地方，我还得继续看。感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